结婚7周年，他终于答应陪我和妈妈去海边看海。可是直到妈妈带着遗憾离世，我也没联系到他。我打算最后再联系他一次。他的青梅却在朋友圈晒出了两人在海边看海的视频。我说我想去海边看海，他就陪我来了。他说哪怕是天涯海角，他也会陪我。看着石碑上刻着天涯海角4字和我手机相册里的照片一模一样时，我拿着手机的手忍不住颤抖，悲愤至极后，我笑了。我把截图发给他，这就是你没来的理由？他满不在乎地回答，我想去哪里是我的事，受不了就离婚。这已经是他第100次提离婚了。这一次我不再挽留，而他却后悔了。我独自一人处理完了妈妈的后事，接到了李暖暖打来的电话。姐姐，你看我朋友圈了吗？没有。我撒谎了。李暖暖好似怕我看不到，一天内发了不下7、8个视频照片，炫耀她的竹马。2个人牵手在海边漫步，一起喝酒，一起看海，还一起拍了情侣写真。就连从不更新动态的陆炳田也转发了那组情侣写真的照片，算是官宣了他和李暖暖的关系。评论区一片好评点赞，就连婆婆公公也拍手叫好，评论郎才女貌，金童玉女。他们4个肆无忌惮，一点都没把我这个正牌妻子放在眼里。可能我在他们眼里什么都不算。我忍住心痛，继续翻阅每一条动态，最后死心了。毕竟同一天的海边，陆炳田宁愿陪着李暖暖拍情侣写真，也不愿意接我电话见我妈妈最后一面时，我就该死心了。我求了陆炳田第99次，也抵不过李暖暖的一句话。我翻出和陆炳田的聊天，发了一个好。陆炳田破天荒的给我打了一个电话，宋池瑜，你又发什么疯？我没发疯，你不是要离婚吗？我同意了，不是正合你心意吗？每次都这样，你烦不烦？我不禁一愣，每次吵架陆炳田提离婚，我都低头妥协，以至于在他眼里，这是我吸引他注意力的手段。常说100步里99步是我对你的喜欢，最后1步是我留给自己的尊严。过去7年里，我低头了99次，这是第100次，我不想再妥协低头了，我选择成全他。我是认真的，陆炳田，这次离婚我真的同意了。他好似恼羞成怒，发了一条语音，随便你，你不要后悔就行。我忍住悲痛，声音沙哑回道，陆炳田，我妈去世了，就在你和李暖暖海边看海那天，我给你打了无数个电话，你没接。现在我俩也不必再顾及他的身体了，这场闹剧也该结束了。他打来电话，声音有些慌乱，对不起，我不知道发生这样的事，你等我，我马上过来。我取消了滴滴，打算认真和他谈谈。就这样等了3个小时，我想他应该是不回来了，准备起身离开。眼里一阵白光以及眩晕感，我晕倒在地。再次醒来，我是在医院病床上，护士说我是贫血晕倒，被路过的行人救了，还说我要住院观察2天，脑震荡造成了淤血。我点点头同意。这期间，李暖暖的朋友圈不断的更新。我说我喜欢亮闪闪的东西，他立马带我去买了9颗大钻石，他好懂我。生病了，39.8度，他取消会议，亲自送我去医院，好感动。医院的饭菜好难吃，他知道后亲手煲了鸡汤给我，多亏有他，遇见他真是我一生之幸。看着陆炳田为了李暖暖忙前忙后，我内心很是平静。恐怕陆炳田都忘记要来接我这事了，我也没去质问他。只是煲鸡汤让我想起了前不久我来大姨妈，我让他给我弄杯红糖水，他很不耐烦。宋池瑜，我的手是拿来赚钱的，你让我给你泡红糖水的时间都够我再签一份几百万的合同了。有阿姨你不喊，你非要喊我，是不是有什么毛病？阿姨中午才来，早上阿姨根本不在，如果不是我实在疼得动不了，我也不会麻烦她。我不想听他念叨，你走吧，我等阿姨到了，我让她给我弄。陆炳田一听，恼怒地扔掉手里的杯子。宋池瑜，你要是不满，我们可以离婚，你离婚后找别人做去。我俩不欢而散。晚上他回来，我给他收拾衣服时看见了唇印，我当作不知道扔进了洗衣机。想通后，我明白了，原来有些事不是他不愿意做，而是不愿意为我做。其实结婚不久后，我通过陆炳田的兄弟知道了陆炳田的暗恋对象是李暖暖，但是李暖暖后面出国了，陆炳田的暗恋被迫终止。李暖暖的家境比陆炳田好很多，陆炳田自卑不敢表白。后面李暖暖回国了，我和陆炳田创业的公司越做越大。婆婆让李暖暖进来实习，陆炳田问过我，我当时不知道他们的关系，单纯以为只是邻居，就同意了。刚开始陆炳田还一直说李暖暖笨，这里做不好哪里做不好，我想着都是女人，还让陆炳田多带带她。没想到带着带着就带到床上去了。如果当时我多观察陆炳田的表情的话，可能就会更早知道了吧。那根本不是嫌弃的表情，而是宠溺。再后来我因为摔倒流产了，陆炳田刚开始还安慰我，以后我们还会有的，不要担心，好好养身体。但不知从而何时开始，陆炳田提李暖暖的次数越来越多，和我说话越来越少。我闹过哭过，但他用能过就过，不能过就离婚这句来打发我。因为他知道我爱他，不会离婚，再加上我妈妈在第5年里查出了癌症晚期，为了不然妈妈担忧，我也不会离婚。直到现在形同陌路。我想妈妈应该是发现了，不然也不会在我们7周年纪念日时提出去海边，想看看到底我过得好不好。终究是我让妈妈失望了。如果李暖暖说陆炳田是她的一生之幸，那陆炳田于我来说则是一生之不幸。我不想再将不幸进行下去了，我再次给陆炳田发了消息。回去后我们就去民政局离婚，他没有回复。我办理了出院，订好机票，准备早点回去结束这场莫须有的婚姻。登机前他回复我了，别闹了，大不了下次我陪你去海边多玩几天。他看我迟迟没有回复，又说道，你在哪？我订了机票，明天我陪你一起回去。这次我不会再傻傻的等他了，因为我不再相信他了。我关掉手机，抱着我妈的骨灰盒登上了飞机。陆炳田到家的时候，我正看着电视，他带着怒气把我从沙发上拉起来。
为什么不回复我消息？我淡然地看着他，回复了你也会放鸽子。陆炳田脸色微变，那天我去接你了，结果你不在，我忍不住笑了出来。我等了你3个小时，最后我因为贫血送进医院，也没见你出现，怕你说我骗你，餐桌上还有我的病历。他眼神闪躲，我那天有事走不开，后面忙完我去找你，你不在，我生气就没联系你。我继续盯着电视，毫不在意道，如果是给李暖暖买钻石煲鸡汤的话，那确实是大事。陆炳田用手捏了捏眉头，别生气了，你想要我也给你买，我现在有点累了，去给我煮下饺子。我没理他，起身回到卧室。他怒气冲冲地进来，大吼道：宋池瑜，你不要给脸不要脸，我都低头了，你还要让我怎么做？我有脑震荡，不宜操劳，你可以让李暖暖给你做，我相信她会很乐意的。陆炳田一脸不悦，扔下行李箱。他怎么能干这些？我有你这样的妻子，真是够倒霉的。我点点头，那正好，你多久有时间？我们去民政局把婚离了。宋池瑜，你真是无理取闹。我脑海里闪过，到底是谁在无理取闹？他离开后，我关掉了闹钟。这是我第一次睡觉睡到自然醒，再也不用起早摸黑给他弄早餐、烫衣服，还要忍受他的挑剔。第二天中午，我下楼准备吃午饭，竟然见到了陆炳田在家。我也没多问，准备让阿姨给我弄清淡点的饭菜。他独自吃着海鲜，没有抬头。我让阿姨回去了，桌子上有我给你带的海鲜粥，旁边还有礼物，你拆开看看。陆炳田看我迟迟没有回应，是不是太激动傻掉了？我抚着额头，不禁一阵头晕恶心。陆炳田，你是不是有病？你不知道我海鲜过敏吗？你把阿姨支走了，我的午饭怎么办？他沉默半晌后，主动打开桌上的礼物。这个礼物你喜欢吧？阿姨去世我也很难过，我们不闹了。听到他说我妈，我实在忍不住了，咄咄逼人质问陆炳田。陆炳田，你确定这是我喜欢的礼物，而不是李暖暖喜欢的？你才给李暖暖送了大钻石，又给我送中央空调，都没你勤快。你好好想想，我真的喜欢大钻石？爱吃海鲜的是李暖暖，爱钻石的也是李暖暖，你不用把哄她那套用在我身上，我真的不稀罕。我深吸一口，慎重道，还有我没和你闹，你都说了我妈妈去世了，那我说的话还有假吗？陆炳田沉默。我带你出去吃，这次是我错了。我感觉脑袋越来越晕。不用，你带我去医院吧，我脑袋不舒服。一上车我就看见了粉红色的椅套。陆炳田紧张道，上次咖啡打倒了，暖暖知道了就用这个遮盖。我平静地系上安全带，我又没说什么，这么紧张干嘛？并且挺好看的，很适合他。车内陷入短暂的寂静，陆炳田眼神奇怪地看着我，你不生气吗？以前你……我疑惑地眨了眨眼，生气什么？我现在只想赶快去医院。车子启动后，我好似想起来了，以前只要是其他女人的东西出现在车上，我都会歇斯底里的大吼和扔掉。可那是以前，现在我连陆炳田本人都不在意了，还会在意他身边的女人吗？还有10分钟到医院，陆炳田的手机铃声响了，页面显示李暖暖。陆炳田慌忙关掉手机，骚扰电话。我懒得拆穿他，谁电话响声会用女人的声音录制，更别说李暖暖的声音，我又不是没听过。我敷衍道，手机另一头的主人好似有急事，坚持不懈地一直打过来。陆炳田看我的眼神有点奇怪，好似在怀疑，明明李暖暖打了这么多电话，并且我也看见了，为何我没闹？在下一个转弯，陆炳田掉头了。昨天我让秘书带李暖暖去应酬，现在李暖暖吐了，我要过去看看。我看着他锁好车门，急慌慌地向楼道跑去，如同忘掉我一般。我嘴角抽搐，拿出手机打陆炳田的电话，不出所料，再一次没接。大热天，车内荒闷，我心情也变得有些烦躁。我拨打了120，20分钟后，在120的帮助下，我成功住院了。第二天回到家，我一身疲惫，只想好好睡一觉。陆炳田用质问的语气问我为什么不接电话。走的时候急没带充电线，住院1晚上，手机没电了。他抿唇，将手里的购物袋递给我。我看这衣服很适合你，给你买的。我对上陆炳田的眼睛，眼里有我看不懂的情绪。我疏远道，我很久没穿过白裙子了，我老了，这类衣服不适合我，你拿去送给其他人吧。这话似曾相识。结婚第3年，我看着陆炳田一直说李暖暖穿白裙子好看，既年轻又有活力。我说我也尝试一下。他当时用蔑视的眼神对我说，你身材都变形了，并且年龄摆在那里，穿白裙子不好看，不适合你。陆炳田似笑非笑地靠近我，你在生气？我抵触他的靠近，不小心衣服掉到地上。都要离婚了，你觉得我还会生气吗？不知是那惹到了他，他愤怒地抓住我的手。宋池瑜，够了，不就是让你在车内等了一会吗？这点小事至于这么阴阳怪气吗？我只是实话实说，可能以前我真的会生气，可现在我只想早点离婚，开启我的新生。陆炳田继续嘲讽道，宋池瑜，你这样子真像一个怨妇，很丑陋。我懒得理他，换好睡衣准备睡觉。陆炳田依旧喋喋不休，我在和你说话，你在干什么？你何时变得这么没礼貌了？以前听到他说我这不行那不行，我只会觉得是我没做好，过度自卑，然后独自哭泣，再去认错。可现在我只觉得他好烦。陆炳田，你又想送我去医院吗？医生说病人需要休息，环境不能过于吵闹。他被我呛住，就这样直直地看着我，不罢休地要我解释。我彻底烦了，起身换好衣服，准备前往律师事务所。看陆炳田的样子，是不能好好商谈离婚了。陆炳田伸手过来拽我，我甩开他的手。陆炳田，你不要让我瞧不起你，我都给你和你的小青梅让位了，你还要怎么样？别又当又立。我和暖暖真没什么。我敷衍的点点头，是，没什么，只不过是官宣了而已。他遮掩解释道，我只是看那组照片很好看，我才转发的。我拿起包离开。
随便你。6. 学长，怎么是你？顾飞叶推了推鼻梁上的眼镜，拿着文件坐下。好久不见，学妹，离婚协议和财产分割我已经拟好了，你看看。我把拟好的离婚协议发给了陆炳田，不出意外，没有回复。倒是朋友圈李暖暖又发了照片，是在婚宴上面，陆炳田的兄弟李华言结婚了，他们拍了一个大合照。李暖暖挽着陆炳田的手臂，陆炳田环抱着她的腰，很是般配。我把李暖暖每一条朋友圈都截图保存了下来，打官司的时候还可以当成证据。没有陆炳田的骚扰，心情都美好不止一点。我点了一杯奶茶犒劳自己。陆炳田回来的时候，我正好洗完澡，他没有提起我给他发的信息，倒是向我亲吻。我嫌恶心，推开了他。陆炳田，你不嫌恶心，我嫌恶心，发骚去找李暖暖。陆炳田忍无可忍地把我拽到床上。宋池瑜，你不要得寸进尺，以前是你求着我碰你，现在你还嫌弃上呢。不禁勾起了我的记忆，当时孩子流产后，我患上了焦虑症，只有陆炳田在我身边，我才能平静下来。那个时候我多么希望再来一个孩子，可陆炳田是怎么说的？你身体才受损，现在不要孩子。现在想想，恐怕是不想要我的孩子。我盖上被子，翻身背对他。今天太累了，我先睡了。听着自己曾经用的话语，陆炳田黑着脸摔门而出。接下来几天，陆炳田没有出现在我面前。我给陆炳田发了7、8条离婚的消息，也没回复。我不想再拖下去了，就去公司找他。3年没来公司，公司的前台和保安都已经换人了。前台让我出示预约才能上去。我是公司的初始股东，后来因为陆炳田嫌弃我抛头露面，我才回家当了全职太太。我是股东，我来找陆炳田。前台的小姑娘讥讽道：“你是股东，我还是老板呢，来找陆总，怕不是又是陆总的那个追求者？现在真是什么人都有，晦气。”没一会，李暖暖从电梯里面出来了。前台的小姑娘喜笑颜开地环住李暖暖的手：“暖暖姐，你看，又有女人来找陆总了。”被我拦下了。我笑出了声。李暖暖看见是我，扬起了笑脸：“姐姐，你来找陆总吗？陆总现在在开会，可能没空。”前台的小姑娘和身后正在吃瓜的保安都发出了嘲笑声。我拿出手机，直接拨打了秘书的电话：“小张，我在前台，你来接我一下。”我指了指刚刚嘲笑我的那几个人：“还有你们被开除了，现在立刻马上收拾东西走人。”前台跳了出来：“你以为你是谁啊？这么威风？我可是暖暖姐的表妹，你可能不知道陆总和暖暖姐的关系吧？我可不是你能开除的。”我懒得与他们争吵，环抱住双手，就这样看着他们暴跳如雷。小张没有下来，下来的是陆炳田，他眼里带着一丝得意：“你怎么来了？”我以为陆炳田会生气，我以前给他送饭，他嫌弃我丢脸，就不让我来公司。李暖暖带着哭腔道：“炳田，姐姐一来就大吵大闹，要开除好几个人。”陆炳田冷下脸：“怎么回事？我以为你只是没礼貌，没想到现在还会狐假虎威了。”前台小姑娘捂着嘴笑了出来，李暖暖眼里带着得意看着我。很奇怪，我没有任何感觉，可能是经历多了，我已经习惯了。我拿起包准备离开。陆炳田，我再怎么说也是公司的股东，我应该是有权利开除几个人的吧？你不分青红皂白就来质疑我，你不如拿这点时间去看看监控。真是渣男配白莲绝配。陆炳田拽过我的手，把我拉进了电梯，无视了在一旁的李暖暖。慌乱中，我瞧见了他眼里阴狠，可那跟我又有什么关系呢？爸，我把离婚协议扔给了陆炳田，消息不回，我只好来公司亲自递给你。还有，今天那几个人一定要给我开除了，不然的话，我不介意让全公司都知道李暖暖是小三。陆炳田黑着脸，李暖暖不是小三，我也没出轨。我实在没忍住笑出声。是，她不是小三，我是小三。你也没出轨，最多也就是带着草莓到处逛。陆炳田的脸越来越黑，我好似从中找到了快乐。我拿出手机发了李暖暖以前给我的照片，那是陆炳田和他在床上的私密照。我给你发了好东西，你先看看再说。李暖暖走了进来，拉着陆炳田的小手：“炳田哥哥，双双是我表妹，她知道错了，这次就原谅她吧。”陆炳田看到手机内容后，本就在怒火上，甩开了李暖暖的手：“你先给我解释解释，这照片怎么回事？”李暖暖愣住，随后被我嘲笑的眼神激怒：“对，是我发给他的。本来就是宋池瑜阻碍了我们在一起，不愿意离婚，一直霸占陆太太的身份。还有姐姐，你不是早就知道了？我和炳田不只是家，就连公司、车上我们都睡过，甚至在你流产那天，我们都在。”陆炳田狠狠打了李暖暖一巴掌：“你给我闭嘴！”怪不得第2天陆炳田才出现在医院。我内心一片平静，提起包准备离开。我希望走之前你能把离婚协议签了，不然的话我不介意走法律程序。关上门，我听见了陆炳田摔东西、咒骂的声音。我摇摇头，怎么以前没有发现他脾气这么差，真是眼瞎。还好马上就要离婚了。其实陆炳田刚出轨的时候，我有怀疑过，发了消息问他，他说我一天只会乱想，有这闲工夫，你还不如好好学学做菜，还有少看点言情小说，容易拉低智商，本来就笨了，别再无药可救。我想我们这么多年，我应该相信他。可后面的一场聚会打破了我的幻想。我听见他在兄弟面前说，宋池瑜真是够了，一天想东想西，就是不去减肥，打扮，就这样谁不出轨？要不是陪我这么久，看他任劳任怨，我早就离婚了。可是我发胖是因为当年创业时候喝酒熬夜伤了身体。我黯淡离场，也没人注意。回到家，泪水打湿了枕头。从那之后，我自卑惊恐，不敢出席宴会、饭局，不想给陆炳田丢人。现在想想，恋爱脑真不行，这都不离，留着带进坟墓吗？真是晦气。陆炳田说的没错，那时的我真是无药可救了。后面的日子，陆炳田一直不间断地出现在我面前，对我的生活造成了一定的困扰。
我好像很久都没见到李暖暖了，都有一丝怀念。听陆炳田说他开除了他，以后都不会再出现在我面前了。我接到李华言的电话是在凌晨3点，他说陆炳田喝得烂醉如泥，急需人照顾。我让他给李暖暖打电话，他愣住片刻后，颤颤巍巍的道：“你是他的妻子啊？”我笑了笑，你也知道我是他的妻子，那你一直帮陆炳田打掩护见小三的时候，也没想起我是他妻子啊？怎么，这种脏活累活就要妻子来做吗？李华言没说话，过了很久过后才道：“嫂子，你早就知道了，你们搞得这么明目张胆，不想知道都不行。对了，你的婚礼我没去，忘记给你说新婚快乐，还有照片挺好看，下次让他俩接个吻就更好了。”电话挂断，陆炳田不知又发什么疯，每天送鲜花、礼品盒，还附带道歉的卡片，我都没有理会。他问我怎么不发朋友圈，我说都要离婚了，发什么朋友圈？并且你以前不是嫌弃我发的朋友圈吗？说没营养。他噎住没说话，看陆炳田的样子是不打算签字了，我打算直接走官司。我和学长约好时间商谈，在咖啡店我见到了李暖暖，她不再光鲜亮丽，整个人憔悴了许多。看见我后，气急败坏地向我走来，都是你的错，如果不是你，炳田早就和我结婚了。你怎么不跟着你的孩子一起去死？李暖暖没有资格提我的孩子，你别在我面前发疯，发疯去陆炳田哪里，我都要给你腾出陆太太的位置了，你还要怎么样？他没有听进我的话，继续道：“当时我就应该更用力些，这样你是不是就会一起死了？”我眼神惊恐，安安的离开是因为李暖暖。李暖暖，原来是你，你还我孩子！我抓住李暖暖的头发，歇斯底里的吼道。顾飞叶抱住我，安抚道：“小鱼，冷静点。”我抓住顾飞叶的衣领，学长，我要马上离婚，我不想再跟他们有任何瓜葛。好，学长的效率很高，我和陆炳田走上了法律流程。他在法院里还想着征求我的原谅，央求着不离婚。当我把陆炳田出轨的一些劣证据及李暖暖残害我孩子的录音播放出时，陆炳田嚎啕大哭，一直对我说对不起。而陆炳田去找李暖暖算账的时候，李暖暖却说她怀孕了。婆婆拦住了陆炳田：“儿子，你不能伤害我的孙子啊，这是你的孩子啊，婚离了，你再和暖暖结婚不就行了？暖暖比宋志宇好100倍。”陆炳田挺拔的背影好似弯了下去。我在一旁淡淡的看着这场闹剧落下帷幕。陆炳田名下可以转移的房产、车子及可流动的资产都给了我，不可流动的资产及股份都划给了自己。我没要我们共同居住的房子，因为我觉得恶心。离婚后，我的生活开始变得有趣。我广泛交友，练瑜伽，购物，不再想起陆炳田，开始接触新人。顾飞叶向我表白，我心动，但没同意。我觉得我配不上他。他说我是被陆炳田打压的厉害，不相信自己。他愿意一直等我敞开心扉。陆炳田结婚了，李暖暖终于当上了陆太太，但是生下的是一个女儿，在老太太心里地位一落千丈。孩子出生后，陆炳田招了不少靓丽的实习生。李暖暖惶恐不安，疑神疑鬼的折腾，让陆炳田很烦，还数次打电话来挂念我的好。有一次，李暖暖给我发消息：“宋池瑜，你怎么阴魂不散？离婚了，陆炳田还时常提起你。”我当时正在做 SPA， 差点被恶心的紧皱眉头。你和陆炳田真是有病，有病就去治。他需要一个听话懂事的妻子而已，你不闹，他就不会来恶心我。2年后，我和顾飞叶在一起了。我因为出国深造，顾飞叶无微不至的照顾和关心，让我的心房打开了。听他说，李暖暖被送进了监狱。为了吸引陆炳田的注意，他挪用公司的公款，造成了上亿的损失。陆炳田一气之下晕厥，醒来后直接把李暖暖告上法庭，送进监狱。陆炳田的公司因为这事一落千丈，整日酗酒。我只是淡淡笑了笑，他们已经跟我没有任何关系了。深造回来后，我用着分割的财产买了不少房子，打算当个包租婆，提前退休，当个咸鱼一样，过着无忧无虑的生活。我已经开启了新的生活，他俩已成往事。完结中。